等一下，我们要去寻找。这边都是红色游戏页。哎，这边有纸，这边有纸可以看。好，来来来。哎呦，红色油漆呢？哎，这个人吃蜡笔吃到挂了。Daddy did， 你看他旁边好可爱哦。Daddy dead 啊 ，bitch。Dead， 随便啦。哎，还有那个东西可以拿。可以。好，要，英文就不好哦。这个是第二件工艺品检测，生效。这样。工艺品。什么东西啊？我把跨博啊，跨博是干什么？干什么事？他的跨博啊，他的跨博跨博啊。所以他老，这是老爸吗？他老爸已经挂掉了。哎、欸，你看，擦的好深哦，蜡笔擦好深哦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基佬、啊？什么基佬？哪里？基佬在哪？看墙强奸画面。等下等下，你在哪里？我要看。基佬在哪？看墙强奸画面。你、欸、不要这样，人家还有胸部的。他是有胸部的，你看仔细。我看到。我说这里哪来的祭品啊？我不能把你，你哥，我看，不能把你送过来，送过去吗？没有红色油漆的痕迹，脚印。哇塞！啊，夸张小，我一只。哎、欸，他往回走了，他若无其事往回走了。哪里得嘞？看你还没看到，雷，行不行？要帮你。干你真得嘞！干你还没打到，水，笑死！哎、欸，这边还有路、啊，没有跳过去，然后跳起来的时候我看不到他在哪里，好妖。我、哦、这边都是都椅子上都钱呢 ，I'm rich bitch。哇，他们真的是哦，钱不要给钱我啊，是。哎、欸，这里面还有布可以拿，还有一堆药品，成堆药品，成堆的布。其实我们根本没必要玩那么多天嘞、欸。好。这边到处是电路板。嗯，欸、这裡有红色脚印。我在想要不要跟红色脚印走、欸。那边有东，那边没东西了吧？然后我只在把那个东西捡捡而已。顺便买一下那个。Snickers， 我先走看看这个门这里，靠腰相通的，干杯气，还没吓你可恶，没有、啊，你还没吓我，之前我就已经看到了。还有喝水喝到一半，搞来充值。去北极你。哎、欸，后面有卖后面有卖 sneakers 啊？有啊。你回去刚刚那边就有卖了。很饿哎、欸。为什么地上有小块肉啊？求解，这些是烂掉的。啊，就腐烂掉，我就把它丢掉了，不然嘞。你还有什么其他想解释的吗？啊，就没有啊，没有必要的，我就把它丢掉了。要插几根？哎呦，他这英文写的我看不懂啊。Can this device bring back it？ 然后把谁从死亡中带回来的样子？被死而复活？
欸，那个那那什开么始东那西？欸，你看你看那个 B 键啊，他那个资料里面啊，有一张有一个蓝色的哪那个个资料？最右边啊，笔记那里，他有提哎、欸，到就是什么 bring 什么的地的，我小，没发现了，看，是吧？所以他们是想要死而复活，就对了。欸，那个人是往随这便。边走的，Daddy，上面写 Daddy。欸，这你里可说以那睡个觉。吗？我想睡。我只想要那个存档而已，你不睡吗？要吗？那睡啊，跟你啊。来吧。哇，两个人挤一张床，那有一个有点变态。啊？走开机啦！干，这有个变态！你刚讲完，我才反应过来。回去买 sneakers。喝对啊，水。这脚印。这脚印一直往这边走。阿树。刚刚那个图应该是梅根画的吧？然后他说红色的那个人是 Daddy，所以代表一开始抓走我们那个抓走那小鬼的那个是他老爸。我算了，我现在只想要补齐我的 sneakers。看，哇，我有种不想这边的有预东西吗？没有吗？感。这边没有啊，我看到这边我有个不想的预感。有没声音了？啊？下面是洞穴。对啊，没有哦，这可以走哦，这是玻璃哦。你看，这太可怕了吧！什么垃圾玻璃？阴老布，这还我想到的。听说大峡谷那边不就这样吗？哦哦哦哦哦哦哦！哦，干，解除成就。被炸碎一下，解除成就。笑屁啊！哎，你也被炸一下，解除成就，真的啦，没骗你啦，我刚刚解除成就啦。我才不要！我就是要给护甲，白痴。我的护甲没受伤啊，我没事啊。你知道吗？那些等下一定有用。我也觉得等一下有用，重点是。这什么东西啊？我找到他了。是谁啊？我怎么知道？哦，这是那个 Megan 呢，好可爱哦。这他怎么红红的？你想干嘛？我等一现下，在等一进去下，帮我他先了。远离你，我先远离你，我先准备好炸药，我觉得不行。我觉得怪怪的。你看这画面敲下一它个是怪动画，叔我觉得应叔。该是要，啊？我觉得这画面应该是要你来看，因为它是完全动画，而且我觉得你应该怕。会怕？为什么？不要，我旁边看的也很仔细。我看到他在踢倒。哦，超自然震动！我看到一个耶，揪哦，起来，揪起来！哎呦，干！哎，看你懒趴差点没了。哦，六六六，六六六！哎干！Happy Tree Friends。Happy Tree Friends。哎 fuck，他就这样放我一个人啊！炸死他！哎，把我抓，我那个用一下时间，我要准备炸药。他妈跑的，你掉不了。要跑，乖！他跳起来好帅啊！等一下哦，好水刚喷太快。哦，干！跟他拼了！我怎么知道我这里啊？不知道。大长腿！
耶，凶起来！哦，哦，扫堂腿，扫堂腿，扫一下，扫一下。哈哈哈，好可爱哦，这个。哦，你怎么飞起来了？对，他是最后魔王啊。说好的祭品呢？哎，你怎么浮在空中？你还是锁定你啊！我被推倒了、啊。长出树了，哦，起来，他呢？他撤离了，他躲在角落。好，那我先补血。他说，你先闪，我看。我操！哦，666，666，我操！小乐色，小马逊旋转去打杂碎，你可以把他抱起来、欸。我知道啊，是剧情啊。没有，这不是剧情。他写说可以把他抱起来，剧情需要啊，白痴。而且你不觉得他身上好像？你看。你快看他身上！等一下，我在捡我的剑，我的剑全部拿来射他了。我也是啊，你看，你不觉得他这样身上，你看起来像外面包的塑胶膜吗？你为什么要穿西装打领带？我刚剧情就看得到了、啊。我先把血补满。好、哦。刚血被他靠一下，剩一半。你知道我刚刚躺的那边是为了什么吗？但不是你好变态、喔、我为什么要穿西装打领带？敢问阁下是彭哥列的吗？我是诸葛列的。没有。哦、oh, ，这里、嗯，我要先去买 sneakers。这还有一张画哎。这边有饮水机对不对？哎、欸，我不知道哎。好啦，再喝水，喝水。快点啊！我要准备放入了。等一下啦，先别插。插什么？啊，对啊，他也是把他插死哈。来，我需要火源来。插入票卡，上车喽。好适宜啦。哦，没赛。Life sample 只能够有生命的，只限制有生命的丢过来。然后这边有一个，这是什么手机吗？还是 iPad 的？找活的祭品？问号。那我去哪找活的祭品啊？我去那边看看啊。林老，可以说那边吧，他总不能叫我们回头。来。哎、欸，而且刚那个动画超惊悚，他刚看你的表情超变态。你是说那小鬼吗？对啊，看你的表情超变态。你刚
其实刚刚那个东西是要用那个，还有小只的哪里啊？哎，线，没死的小乐色，它是可以召唤还是分裂出来？我们刚应该是要用那个东西，那个瓦斯罐把它弄爆。哦，对哈，我们有瓦斯，这样，我们有那个法胶，对不对？没有了，瓦斯罐隔壁旁边有小只，要不要先清掉？好啊，这条小石灯，你们跳，对对对，快要被跳，这个用戳的是吗？是啊，哦，这有瓦斯罐，我看到了，刚应该是要用那个去弄它，结果你一开始打爆一大堆。哎，这边一台那个饮料机，就这样而已。干，所以接下来我们要去哪里啊？可能是要出去，啊、我来猜。干！好，我猜啦。好空虚哦，感觉。